大家好，我是猫猫，欢迎收看米奇边。你们继续玩一下拆迁这款游戏啊。今天也是看一个模组，也是意念控制的模组，但是比较全能。看像这种固定住的，也可以把它给断开。来，去，功能非常多啊，都在左下角写着呢。之后也会一一介绍啊，像这些固定住的也都可以解锁，包括后面的，还有更后面的。右键可以调节控制范围大小。所有范围的现在都可以一下控制完，但咱们现在刚开始啊，还是先控制一点点。来，去，左键还是抓取，右键吸过来，R 也可以翻转。去，C 键的话也是可以固定住，但是只固定住了车头，这两个是分开的，看颜色也是不一样的。前面是蓝色，后面是绿色了。移动它之后，它还是固定住的，必须解锁才可以。也可以控制重力，看，也可以液化，试一下，看到没？鼠标中键可以让它消失，再来一个，得先解锁，然后液化。看，消失。还有之前有一把武士刀，有切割功能，也融合进来了。看，只是没什么特效。中键可以取消，也可以改变长度啊，稍微长一点的话，更像是剑圣之类的。简单 P 一下吧，可能会卡。没卡，挺好的，但是好像没有穿透啊，距离可能是有限制的。接下来咱们就简单破坏一下，之后后半段的话会召唤一些别的 AI 对打一下。还有一个功能，咱们简单展示一下吧。这边先把这个解锁，然后调节一下范围，就调这么大就可以了。按住 Z。它们会吸在一起，按住 X 就按一下也可以，就炸开了，非常非常解压。再配合飞行，再来一次，可以先举起来，然后按住 Z， 全都炸开。直接按的话也可以啊，直接按 Z 的话，它会爆炸的效果。也可以全都拿起来扔出去，这个扔的话不管多远它都会往外推，也可以直接吸回来，但这个距离太远了都看不到了。演示一下，来，不好意思，来，哎，喂，不好意思，就这个吧，船，推出去回来，推出去回来，推出去回来，推出去。回国啊，不好意思，还是挺有意思的，就是操作比较多，得先适应一下，而且应该还是测试版才可以玩。这个也固定住了吗？看，就算吸过来的话，它还是固定住的。可以一直推，不管推到哪儿，然后丢出去，把这几个融合一下。啊，已经全部圈住了，先拿起来。哇哦，放烟花，怎么样？非常爽吧？挺夹的一个模组，但是想单独弄的话，还得调整一下。飞起来往地上按的时候，这个小车还是比较夹的，直接碎了。这个车比较硬，咱们一会儿用那些汽车演示一下。这个不行，后面可能会比较卡。
液化的话，最好也是找一些比较小的东西。哎，点错了吗？功能太多了。这边也是得先解锁，看，它就解开了，然后拿起来，非常脆啊。直接炸就是这种效果。调短一点，斩这些东西。啊，它有一个速度啊，不是说秒斩，但是也有一个冲击波的感觉，会直接分开。这个模组啊是比较有意思，就是功能比较多，刚开始玩的时候不好调整啊。哇哦，底盘无敌。哇哦，真的断开了。想下去，想得美。还有你，只要你还控制着它，可以一直推啊。最大范围是有限制的，咱们调整一下最大范围，估计也差不太多。最大范围了。之前那些控制的范围都比较小，但是这个控制范围就非常大了。看，全都吸在一起，炸开。近距离的话就只能斩击，尤其像这些比较大的，或者是先把它断开才可以。啊，整个都断开了。什么意思？怎么了？我怎么了？我为什么下来了？还好会瞬移啊。模组太多，找起来太麻烦了，可以直接往地下推，也是挺夹的，就直接往地下推的话，看，下面碾压了，开门，哟。回来，走，回，躲。这个能圈上，但是解锁不了，拿不起来。太大了。不好意思，点错了。想走，过碎。哎，
看不管多远，只要对准它没消失的话，都可以拿到啊。走，这边清理一下碎片。完美。来，啊，不好意思，没调小。干什么啊？哎，掉下去了。非常假的一个模组啊，我玩了好久了。它直接飞走了。哎，下来。走你，回来，走你，回来，走。哎，撞到了。骑，哎，你怎么还完整呢？那怎么行？直接往地上按。舒服了。这是什么？